级汽车，抓捕大行动。行动！上！上！快上来！嘿嘿嘿，要发财了！这里发生什么事了？哥哥，你看，是小偷在偷东西。可不能让他们跑了。对，一定要把他们抓住。让我们召唤超级汽车。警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小偷三兄弟半夜偷东西，爬上又爬下，没有人注意，钻石珠宝和金币全部装到口袋里。你们快帮我呀，是警车，快跑，等等我。正义的警车，城市守护者，谁在做坏事，把他抓起来。嘀咕嘀咕，我来了，小偷小偷别想逃。完了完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飞逃跑！跑！啊，不好了，小偷不见了！这里太黑了，什么都看不清，怎么抓小偷啊？小偷实在是太狡猾了，不过我们是不会放弃的。没错，我们要保护大家。超级汽车升级，超雷达警车，警车有雷达，像很多眼睛，黑夜不用怕，也能看得清。无论小偷躲在哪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看你往哪逃！那还有一个小偷，站住，不许跑！小偷跑得快，向左又向右，警车要加速。向前追追追，瞄准目标快发射，小偷抓住他！嘿嘿，这回你跑不掉了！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雨天派对。我们就在这里开始今天的野餐派对吧。好耶！看我带了什么。哇，一张好漂亮的野餐布呀。你们带了什么呀？
当当当当，我带了一把大大的遮阳伞，我带了最最最好玩的飞行棋，有人想一起玩吗？哇，我想玩。我带了好看的漫画书，可以跟你交换哦。我也想玩。好呀，没问题。对了，皮皮，你带了什么呀？我带了好多好吃的，你们看。哇，皮皮，为什么都是空的呀？是不是都被你吃光了？我记得我只吃了一点点呀，这怎么会这样呢？没有零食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就不完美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。百变美食车，美食车来了，想吃什么快告诉我吧。请你听我说，说吧说吧，快说一说。巧克力糖果，棉花糖云朵，甜甜蜜蜜我喜欢。果冻小布丁，脆脆小饼干，零食越多越开心。菠萝小草莓，香香哈密瓜，水果越多越好。我们的野餐派对终于可以开始了，太好了！我要开灯了。我的棉花糖坏了。呀，下雨了，大家快过来！我们的野餐派对又办不成了。有我在，雨天也能举行野餐派对呀。对了。我们可以升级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梦幻美食车，一起继续野餐派对吧。美食车，谢谢你，今天的野餐派对太棒啦。下次的野餐派对你还会来吗？当然啦。那我就可以敞开肚皮吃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